今后来此，不可立在远处，近前来。天河剑，再近前来。引灵入境，学会了。 可能是我天资不足，紫音师叔到现在还没有教我。素玉给你的这副仙骨，天资无人能够比肩。再说，那样一个凡胎，怎配教授于你？我来亲自教你。这把剑，怎么在这儿？素瑶不配拥有它。今日起，你便用此剑与我修炼，不出月余。 我会让你变成琼华最高洁的弟子。那前辈，要说话算话。世 <laughs> 人皆负我玄霄，可我玄霄又何时负过人？凝神，看着我的眼睛。这是我的意念之地。 我的灵力在此流转不息，你在这里修炼会事半功倍。云天河，你愤怒吗、嗯？将你的愤怒转化为灵力，注入望舒剑。 灵沙，你怎么了？灵沙，你怎么身上这么凉？ 丽莎，你怎么了？你刚才突然抽搐不止，而且身上特别凉，是不是你体寒症又复发了？我刚才就感觉有一股特别强大的寒流打到身体里。那我再给你输点力。没关系，我已经好多了。你先去睡吧，我守着你，等你睡着了，我再去睡。 以前我阿姐也是这样抱着我的，很多时候你也像我的小妹妹呀。睡吧，嗯。